想吃什么菜，农家给你夹。美人给我夹哪个菜，我便吃哪个菜。哎，来，世子。世子。奴家再敬您一杯。哎呀，不敬。我跟你说，本世子千杯不醉，咱们慢慢喝。这家伙是想让我吐真言挑明立场啊。今日把他灌多了，正好试一下他的立场。来。殿下，您别光看着，来喝酒。来。世子慢点，慢点。都说北京人喜欢喝烈酒，可是我府中的酒，世子喜欢吗？这京城啊，什么都好。这美人好看，曲儿好听，一点声，红儿，卵儿，都好。世子，是你要留下来吃饭的，竟然还装醉，又在打什么鬼主意？来，我再敬你一杯。来人呐，把韩世子抬下去休息。慢点，世子。世子，慢点，慢点。别客气了，去，去。我没喝醉。博尔伦，金子银子，金子。我没喝多，别动我。幸好我提前喝了千杯不醉，要不然可就麻烦了。这个面瘫虎想用这种办法把我灌醉，套我的话，哼，休想。本世子发大招的时候到了。你不是心疼那四个美女吗？小爷我现在就给你戴顶绿帽子，看你还能不能忍。你谁啊？你要干嘛？我是谁？我是你心上人啊。哎呦，别那么着急脱衣服。来人了。哎呀，叫什么叫啊。来人了。哎呀，来就切一个，切一个。来，切一个。